2块买包子吃。没有钱。 2块买包子吃。你装死啊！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。买包子吃。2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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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买包子吃。先生好，2块买包子吃。买包子吃。没得，走开。你问我的。 2块买包子吃。没得钱。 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。走，没有。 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，还给1块吗？没有，等一下先，我没有了，我卖了40多钱。卖了40多钱。等一下先，你等一下先，我卖了东西先，我再给你吃。可以啊。人家给我的。人家给你的。哦，我那个外甥拿来给我的。哦，那你吃吧。 你吃，我不要了。给了一个给你吃，我第二个给你吃。我不用了。这个外甥来给我吃。啊，给我吃。你自己没得吃啊？我不吃了，他给你吃，给你吃。啊，我去买包子，吃的。你就吃这个就行了。不买了。吃这个。哦。好吃不？哦，你吃。哦。 那我走了。哦，你走了，好走啊。四季豆多少钱一斤？四季豆你吃你就拿回去吃嘛。不是我老板娘，我跟这个老板娘去干活。你跟老板娘给钱给你就给钱给你嘛。是啊，他800块一个月请我干活。他多少斤？20斤。30块钱。老板娘给钱。 哦，你有这么好的老板娘？他刚带我去干活，他带了你可以800块一个月，我花不完。哦，你花不完啊。好，我外甥好。舅妈好，舅妈好。哎，来，30。谢谢。卖完是不是可以回去了？啊，舅妈。卖完我回，我这个袋子还要东西不？这块袋子了，我这个怎么装啊？我拿小袋子给你装。 装不了吧？装不了。啊，不要了。给你算了。啊，舅妈不要了。哦，不要了，你那东西拿回家。叫外婆还是叫舅妈？随你怎么叫。外甥那肯定你就叫。他叫我姨妈，她是我的外甥。哦，姨妈。哦，我叫你舅妈啊，舅妈好。你叫我舅妈。啊，舅妈好，来。 这样子，今天相日是缘分，来送个红包给舅妈。哟，还要送个红包给舅妈，谢谢。是吧？我今天当你一天舅妈嘛，是不是？好不好？可以不？可以。开不开心，舅妈？开不开心？开心。我80几岁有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我那里也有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这外甥个个都好，好啊，外甥下次去你家吃饭行不行？可以。可以啊。啊。 那外甥就那个今天相日是缘分，来魔术给闺女。来，舅妈，我变个魔术，你看一下啊。忙里红灯。哟，这个外甥啊，好深情啊，好高兴。你看这个外甥还是挺帅的吧？哦，很帅。很帅啊！这个是贵州的大米啊。 高山种植的，都是那种梯田种植的啊，没有农药残留，不抛光不打蜡，山泉水不抛光不打蜡，山泉水灌溉啊。在外面是5块钱一斤，阿姨也放在视频组下角链接啊，29.9块给大家发这样子一袋10斤啊，点击视频组下角链接就可以下单，舅妈，早点回去啊。那舅妈这个1块钱也不要了，拿着，不用了，舅妈啊。啊，舅妈今天开心吗？开心啊！来。我80几岁也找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那个外甥也好啊，那个也是我外甥买的我吃的。好。我说我吃不完，我就给一个给他吃。哦。现在我给你吃，你要不要？没事，好，要吃了，我刚才吃了很好吃。我放在这里放一会儿。我也高兴，我给你吃，我也高兴啊。好。
给我吃的，给我吃的，给我吃的，给我吃的。2块买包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我没有钱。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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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块钱买包子吃。没有钱，我们累死人了，我们这么老了，走。 2块买包子吃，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。走，吃那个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。2块买包子吃，谢谢，给5块钱哈。谢谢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的。谢谢。他给了2块买包子吃。他给了，给你了。能送2个给我吃吗？可以，你拿嘛。拿嘛。哦。这个玉米啊。这个玉米好好吃的，早上好吃的。你拿2个去嘛吃嘛啊。没钱给哦。没事，吃几个没事的。你老公吗？我老公。他小气一点哦。你老公小气一点。没事，他小气一点，我给这个。我拿玉米走了。你没有你老婆大方。你老婆出手就是5块钱，你不肯给。这包子不够吃碗米粉。你认得我呀？我不认识你，我不认识我。你我是湖南过来的。你是湖南的。刚才我遇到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。这样子。 800块1个月。可以有800块可以。他说他工人很多，要买点菜回去。这样子。所以我带他来你这里买，因为你大方。他全部要。全部要。这里的呢，全部要。这个是不是叫双色玉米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那个是甜玉米，这个是糯玉米。我们是这样子说的，但是你们怎么说我都不知道。这样子是吧？来称。75块。75块钱。你看。行，这里一起要了。好的。这个豆子多少钱？75加28。103块。老板娘，他给了103块钱。好了，谢谢老板娘啊。好漂亮的老板娘。你看是不是啊？你真的不认识我？我哪里认识你呢？我是现在才来。才来，刚才5块钱不要了，老板娘带我去干活。来，拿着，大姐。不用，谢谢了啊。其实我是出来带着他们一起出来结交有缘人的，看谁大方，我就是看。那谢谢。知道吧？你大方，我今天把你菜买了。那我又好小气了吧？给了你又给了我。没关系的，这个只是个缘分，我也不靠那1块2块钱的，我就是看一下有没有我落难的时候有没有人愿意伸出这个援手。现在都有的，几块钱都无所谓，现在都有了，现在的会有好人还是多的是不是？你看我这个头发，你看啊。这样，老板娘也是心地非常的好，然后相遇也是缘分，今天大方，老板娘，来我也大方一点，谢谢我。没关系的啊，来再给袋米给老板娘回去吃。这个米啊是贵州的传递香米然后是高山种植、梯田种植的都是农家米，去年的新米，不抛光不打蜡吃起来软糯香甜。我放在视频左下角的链接市场上面卖是5块钱1斤我的话29块9给大家发10斤，收到货试吃3斤，好吃咱们留下来，不好吃直接给我退这老板娘今天也是大方，那么多的碗，对，给袋米，谢谢老板花钱，不好，大家都发财谢谢老板娘，谢谢老板不客气那我也先走了好，这个东西我放这里放一会儿，等一下过来拿，好不好？行，那走了再见。好。
哎。小城的街道上，人来人往，热闹非凡。街边的小店中，传来阵阵欢声笑语。口哨声悠扬，吉他声清脆，鼓点上有离合奏出美妙的旋律。阿姨，再拿2块这个透骨贴给你。这个洗发水。这个就提高好过走这下了。哦，阿姨说很好用。这个透骨贴啊，我也好久没有推荐了啊。如果有需要的啊，兄弟姐妹，你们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去下单。1盒啊12贴，给你们发6盒，就是72贴。收到货啊，先拆开其中1盒去用，正宗咱们留下来，不正宗啊原路返回，给你们安排运费险。啊，就贴个走这下了，个就。啊，他说贴了可以走了是吧？啊，这个走。那个吃的，给个吃的，给个吃的，给个吃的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没有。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，3天没吃饭了。3天没吃饭。啊，对。我没赚钱呢。啊，给些豆子给你吃，你不要就算了。给2块钱吗？我还没去开张，我要的就是。帮个忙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好人有好报。帮个忙。你等一下先。啊，等一下来哦。给2块买包子吃。我的东西都还没卖，有什么钱？我也没有钱，东西还没卖呢。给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哦，这把包的。我知道我现在够嘞，我快出腾我混了够嘞，你都知道是了。2块买包子。我给这个给你。给1块钱给你。还给1块吗？没有，等一下先，我没有了，我卖了40多钱。卖了40多钱。等一下先，你等一下先，我卖了东西先，我还没卖东西。好。给这个给你吃。可以啊。人家给我的。人家给你的。哦，我那个外甥拿来给我的。哦，那你吃吧，你吃，我不要了。给了一个给你吃，我第2个给你吃。我不用了。这个外甥来给我吃的。给我吃。你自己没得吃啊？我不吃了，他给你吃，给你吃。啊，我去买包子，我去买包子吃了。你就吃这个就行了。买了。吃这个。哦。好吃不？哦，你吃。哦，那我走了。哦，你走了，好走啊。啊。哎，同我去干活了。你要人啊？哎。多少钱1个月？800块钱1个月。可以啊。哎。你要请人呢？对，我请人了。那可以。四季豆多少钱一斤？四季豆你吃你就拿回去吃嘛。不是我老板娘，我跟这个老板娘去干活。你跟老板娘给钱给你就给钱给你嘛。是啊，他800块1个月请我干活。多少钱一斤？老板娘，你是不是要？要啊。要，他说要啊，1块5，老板娘咱不要了，站起来，站起来了。哦，那是别说的来了。我那个外甥来给我吃的，我80几岁了。哦。我说我吃不完，我给1个给他吃。给1个给那个阿姨吃。你看。然后又给1个给我吃了。这个我给你吃，我给4季豆给你，你又不要。啊，来。1块5了。我跟这老板娘干活。你跟老板娘干活，干活他就给钱给你，你要给我要嘛。没多了。他有工人很多，他有30个人吃饭。我干活很厉害的。你干活很厉害的。对。好啊。我跟老板娘去干活。你跟老板娘去干活。来称一下。称一下。有秤吗？哪里有秤？
这个称不起吧？称得起，70、20斤就称得起。哦，我的房钱。哦，叫隔壁老板娘帮你称。这老板娘给我称。啊。我看你，我给吃的都要给你，你不吃，我叫我给包子给你，你也不吃，我都没办法。吃了，我现在吃了。现在你吃的。啊。我外甥现头那个外甥还买给我吃的嘞。你外甥很好。哦。啊。我可以做你外甥不？你做我外甥，我当不起，我80几岁，我真的没有吃了。啊，我当你一天的外甥，今天我就当你外甥，好不好？哦，你当我天，你今天当我外甥，我有这个外甥，我都服气了啊。舅妈。舅妈。哎。舅妈好。多少斤？20斤。30块钱。老板娘给钱。哦，你有这么好的老板娘？他刚带我去干活。他干你可以。800块1个月，我花不完。哦，你花不完。啊。好，我外甥好。舅妈好。舅妈好。哎，来，30。谢谢。卖完是不是可以回去了？啊，舅妈好。来，这样子，今天相遇是缘分，来送个红包给舅妈。哟，还要送个红包给舅妈，谢谢。是吧？我今天当你一天舅妈嘛，是不是？好不好？可以不？可以。开不开心，舅妈？开不开心？开心。我80几岁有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我那里也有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这外甥个个都好，好啊。啊，外甥下次去你家吃饭行不行？可以。可以啊。啊。那外甥就那个今天相遇是缘分，来魔术给你。来，舅妈，我变个魔术，你看一下啊，忙里红咚。哟，这个外甥啊，好深沉啊，我好高兴。你看这个外甥还是挺帅的吧？很帅啊，外甥帅啊！外甥今天再送一袋这个贵州的大米给你吃啊，这个送一袋这个大米给这个舅妈啊，这个是贵州的大米啊。高山种植的，都是那种梯田种植的啊，没有农药残留，不抛光不打蜡，3传水，不抛光不打蜡，3传水灌溉啊。在外面是5块钱一斤，阿姨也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啊，29块9给大家发这样子一袋10斤啊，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就可以下单，舅妈早点回去啊。那舅妈这个1块钱也不要了，拿着，不用了，舅妈啊，舅妈今天开心吗？开心啊！来，我80几岁也哪一个这么好的外甥，那个外甥也好啊，那个也是我外甥买的我吃的。好。我说我吃不完，我就给一个给他吃。我现在我给你吃，你要不要？没事。好，要吃了，我刚才吃了很好吃，我放在这里放一会儿。我也高兴，我给你吃，我也高兴啊。好，阿姨，我放在这里放一会儿啊，舅妈，我放在这里放一会儿，等一下过来拿，好不好？你等一下过来拿，几分钟？快过来不？好，我去那边一下。我们来等你不？好，舅妈再见先啊。外甥再见。给我吃的，来2块买包，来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我没有钱。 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2块买包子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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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块钱买包子吃。没有钱，我们累死人了，我们这么老了，走。 2块买包子吃，买包子吃，来2块买包子吃，来2块买包，来2块买包子吃，来2块买包子吃，走，吃那个，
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哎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。给2块买包子。2块买包子吃，谢谢。给5块你哈。谢谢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的。谢谢，谢谢。好。他给了。 2块买包子吃。他给了，给你了。能送2个给我吃吗？可以，你拿嘛。拿嘛。哦。这个玉米啊。这个玉米好好吃的，早上好吃的。你拿2个去嘛吃嘛啊。没钱给哦。没事，吃几个没事的。哦。你老公吗？我老公。他小气一点哦。你老公小气一点。没事，他小气一点，我给就可以。我拿玉米走了。走吧。你没有你老婆大方。你老婆出手就是5块钱，你不肯给。这包子不够吃碗米粉。你认得我呀？我不认识你，我不认识我。你我是湖南过来的。你是湖南的。我不。刚才我遇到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。干着。800块1个月。可以有800块可以。他说他工人很多，要买点菜回去。这样子。所以我带他来你这里买，因为你大方。他全部要。这里的呢全部要。这个是不是叫双色玉米，对不对？我们那个是甜玉米，这个是糯玉米。又甜又糯。我们是这样子说的，但是你们怎么说我都不知道。这样子是吧？来称。75块。75块钱。行，这里一起要了。好的。这个豆子多少钱？75加28。103块。老板娘，他给了103块钱。好的，谢谢老板娘啊。好漂亮的老板娘。你看是不是？你真的不认识我？我哪里认识你呢？我是现在才来。才来，刚才5块钱不要了，老板娘带我去干活。来，拿着，大姐。不用，谢谢了啊。其实我是出来带着他们一起出来结交有缘人的，看谁大方，我就是看。那谢谢。知道吧？你大方，我今天把你菜买了。那我又小气了吧？给了你又给了我。没关系的，这个只是个缘分，我也不靠那1块2块钱的，我就是看一下有没有我落难的时候有没有人愿意伸出这个软手。现在都有的，几块钱都无所谓，现在都有的，现在是会有好人还是多的是不是？你看我这个头发，你看啊。这样，老板娘也是心地非常的好，然后相遇也是缘分，今天大方，老板娘，来我也大方一点，那谢谢我。没关系的啊，来再给袋米给老板娘回去吃，这个米啊是贵州的传递虾米然后是高山种植、梯田种植的都是农家米，去年的新米，不抛光不打蜡吃起来软糯香甜。我放在视频左下角的链接市场上面卖是5块钱1斤我的话29块9给大家发10斤，收到货试吃3斤，好吃咱们留下来，不好吃直接给我退这老板娘今天也是大方，那么多的对，给袋米，谢谢老板花钱，不好，大家都发财谢谢老板娘，谢谢老板不客气那我也先走了好，这个东西我放这里放一会儿，等一下过来拿，好不好？行，那走了再见。好。小城的街道上，人来人往，热闹非凡。街边的小店中，传来阵阵欢声笑语。鼓手声悠扬，吉他声清脆，鼓点上有离合奏出美妙的旋律。